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御风主播，我叫尖叫。接下来呢，给大家喊一首《怒斩逆徒》，希望你们可以喜欢。刀怒斩逆徒，人行走江湖，一笔一划刀逆徒，最后换来你不服。逆徒啊逆徒，你的心事真狠毒，叫你喊遍了山河图，你却想要把我除。结局你割袍断义，能否非要自己立？结果你翻山作乱，非要跟我对着干。侠剑气回荡，那人情已难忘，难道要我拱手相让？被你杀死的战场上，不值啊不值，醒悟已经太迟，送给了你千百套词，谋群篡位那一时。不然你无情无义，妄想把你恩师替不义，你回招斩断我对你的那呼唤，曾经教会了你所有，辉煌再对你招手，可你就像了一条狗，谁给骨头了跟谁走。刀斩断一生，那海呼啸了歌声，江山万世一阵风，那你他妈还想跟我争？行走江湖莫忘本，谁也不是那没谁狠，对你一次一次的忍，你他妈还是站不稳。刀怒斩逆徒，我是尖叫。